大家好，我是 Marco。今天我们来到湾仔的瑞安中心去为大家介绍这个写字楼租盘，面积大约1745呎。單位在開跡上面非常方正，加上它處位歸邊，所以租客呢在間隔上面有很大的發揮空間。這是一個單邊單位，它有兩面窗，一面呢就會望返灣仔城市景，而在我左手邊就會望返中馬大海景。租金叫價方面，這裡大約每呎港幣40元，而且價錢上面還有商議的空間。如果大家想租瑞安中心的單位，又或者想了解多些其他工商鋪物業，可以找回我中原工商鋪 Marco。 我們下集再見，拜拜。